港欢迎收睇十点最前线，我刘志峰。政改方案被否决之后，政府一再表明嚟紧咧会专注发展经济同民生。特首梁振英今日就宣布啦，调整下个星期五提交财委会审议事项，优先处理一系列嘅纾困措施拨款申请，将受争议嘅创新及科技局嘅拨款咧排喺最后。佢话期望可以同立法会重建和谐合作关系。陈耀宗报道。立法会大会六月初通过成立创新及科技局决议案之后，政府第三度向财委会闯关。梁振英下昼突然见记者：我而家宣布，将会在下个星期五立法会财务委员会下次会议的时候提出审议以下十一个项目。按照原先议程，财委会下个礼拜五只是审议创科局的拨款申请一项。但现在就加插了包括综援出三粮、公屋免租一个月、公务员加薪和15亿注资中小企发展基金等十项，创科局就调到最后。梁振英说不是要向拉布屈服，如果是要打政治牌的话，我们不做这个调动，就有立法会议员拉布的议员，他们继续拉布，反而失分的他们，得分的是政府。但是在这个时候呢，正如我昨日说，我们希望呢有一个新的和谐的和立法会的合作关系。梁振英说特区政府重视行政立法关系，今次因为政府主动调动议程，希望可以得到立法会积极回应。他又再次肯定建制派对政改方案的支持，还说会请他们吃饭。以四十几位建制派的议员确实他们的立场十分鲜明，一直都支持政府，因此在大家辛苦了这么长时间之后，我想请他们，也都请我们政改三人组和其他相关的同事，大家吃餐饭聊聊天，大家放松一下。但他没有解释为什么没有邀请唯一反对方案的建制派议员梁家骝。有线电视记者陈耀宗报道。财委会主席张宇人话未收到政府通知调动，但会批准。泛民同建制派议员都欢迎政府安排。黄佩婷报道。政府主动押后创科局的拨款申请，涉及临时改动议程，要获立法会豁免通知期。财委会主席张宇人表明会开绿灯。这个大家都想做，都想要。现在政府做了，那我当然不会 wave 啦，系咪？反对创科局拨款，原本声言会拉布的人民力量认为政府做应如此，不会提出终止待续、休会和那些37A 的临时动议的。如果政府是肯将这十一个议项放在创新及科技局之前的话，不同党派的议员都表示支持，令到我们这个创科局的成立，甚至整个行业呢，是变成了一个好像阻住一些市民是得到他们基本的一些需要和一些基本的工程基建项目之前呢，我们是不支持这样的做法的。现在将提上来做呢，我想是顺应了不少的基层市民的希望，不因为立法会拉布影响到我们大家各个方面等着钱使的老人家和基层。政府在政改方案被否决的第二日提出调动议程，有学者说这一次是黄金机会为行政立法关系降温，但未必很大成效。跟泛民示好呢，或者甚至是不是一个大和解呢，我相信就言之尚早。未来现在还可能讲紧票债票偿的行动会不会继续呢，政府会不会在另外一些问题上面跟泛民继续企硬呢？他又说这一次亦都是泛民向市民显示他们并不是逢政府必反，可以是多赢的局面。有线电视记者黄佩婷报道。政改表决在建制派甩漏离场下，导致到只得八票赞成的失误。民建联的叶国谦以及经民联的林建峰都不肯讲是哪个提议拉队走，但两人都为事件致歉。而新民党主席叶刘淑仪就难过到喊。施乐秋报道。叶刘淑仪话：成晚系咁砸醒，越谂越遗憾。我谂中央政府一定系好失望啦，我自己都好难过，所以琴晚都瞓唔着，系嘛？辛苦咗20个月，我真系好想投呢票。过去除咗政府三人组努力，我哋全部40几嘅议员其实都好努力做好多嘢嘅。冇咗呢次机会，唔知几时才有，所以真系好难过。有份走出去的工联会王国健就认为建制派有人要为犯低级错误而负责。在这么仓促的时间，十几秒之内你做一个这样的决定，而且事先没有沟通好，甚至乎我严重的形容这个不负责任的决定来的。
但是決定者到今時今日，即係到而家呢一刻都唔行出嚟道歉咧，我係非常不滿嘅。係咪即係民建聯應該有人出嚟道歉？你意思？應該係。到底係邊個諗到用拉隊走呢個方法？睇翻政務司司長，你是否要再次發言？主席，呢個時候林建峰行開咗，劉皇發話林建峰係打俾佢，通知佢就快投票。佢當時仲喺九龍塘嘅屋企。現在付諸表決。林建峰后来出出入入，又同谭耀宗商量。叶国谦证实，当时民建联已经知道，想等埋刘皇发翻嚟，等到剩低大约一分钟。主席，我哋可唔可以要求休会十五分钟？我唔能够容许喺呢个时候暂停会议。叶国谦话喺呢一刻谂到建制派拉队走，就会唔够法定人数表决，而佢自己系第一个企起身噶。很清楚啦，即系喺呢个整个过程中，我系其中一位有份决策嘅人。咁系边个有呢一个提议咧？呢个都会系大家一齐都有一个咁嘅睇法嘅，啊，系非常之抱歉，并且咧喺呢度咧系即系需要负一个好重要嘅责任。咁我喺度咧都需要向我哋全香港一路系支持政改方案能够通过的广大的市民呢是表示歉意。林建峰亦都没有交代是不是由他建议带队走。建制派的朋友这两天受到很多内外的指责，我觉得是非常之不开心，亦都想趁这个机会呢向他们再一次说一声对不住，希望大家放下过去一年两年的纷争。当事人刘皇发就话喺尖沙咀塞咗好耐车，用咗五十分钟先赶到翻立法会。如果林建峰早半个钟头打俾佢，就唔会有呢个结局。有线电视记者施乐秋报道。建制派甩漏冇投票，系咪要问责咧？吴亮星同细礼谦咧分别系到过中联办，不过就话咧中联办唔系追究责任。许明俊报道。见啦，张晓明啊！星期四话唔知道发生咩事，但系跟大队离开会议厅嘅吴亮星，朝早去到中联办。佢大约一个钟头之后离开。系咪去咗见张晓明啊？吴亮星话系同相关官员常规会面，顺便讲埋佢冇投票嘅事。人哋都好关心呢件事，可以咁讲嘅。点样做得更好呢方面咧，会比较即系大家都着墨多啲咁解啫。嬲定唔嬲嗰度系评论嘅，呢样嘢我唔识嘅。都想追究翻个责任啊！中联办嗰边，冇，完全冇呢个理由，亦都冇呢个目标嘅。引发拉队走嘅经民联，再有议员去到中联办，系代表经民联向中联办解释啊。石禮謙話係同中聯辦傾私事，我傾下我自己，我冇嘢傾下偈啊嘛。傾私事都要問我，唔係嘛兄弟？即完全冇講到嗰個投票情況，尋日我哋傾第啲嘢嘅 ，OK。另一邊留低投票嘅林大輝話，收到中聯辦部長電話讚佢。中聯辦的官員接觸我咧，只是第一多謝我支持政改方案今次個投一票啦，亦都多謝我喺個議會上的發言啦，肯定咗我的工作啫。即係希望建制派部分嘅人士經一事長一智啦。一人受到讚賞的自由黨就認為中央覺得有人辦事能力不高。我的評論就是他們自己想情願嘅啫，我冇當過你做咩領導，邊個可以話政建制要？集体离场，我哋建制有个主席咩？我冇选过佢哋任何一个做主席咯。咁我哋执晒佢啊，执晒佢哋做个建制党噶嘛。有线电视记者许明俊报道。全国政协副主席、前行政长官董建华发声明，对政改方案被否决感到失望、痛心同沮丧。声明又批评泛民议员不顾香港嘅整体利益否决方案，应该深切反省。又话任何事都唔能够偏离一国两制，否则一切发展都唔可能有出路。
董建华寄语市民要重拾心情冷静，积极面对当前的挑战，拒绝内耗。